据欧联网8月1日报道，日前正在海上作业的一艘意大利钻井商船，在工作海域成功救起108名难民后，将获救难民直接送到了利比亚迪黎波里港口。该船将难民送还利比亚的行动，因涉嫌违反日内瓦公约难民庇护原则，引起了社会的广泛争议。欧盟再次重申要加强难民的安全保护。等待救援的地中海落水难民图片来自欧联网。据报道，意大利钻井商船将获救的108名难民送抵利比亚迪黎波里港口后，欧洲媒体纷纷指责意大利商船涉嫌违反国际法，致使获救难民无法抵达安全庇护的，完全丧失了申请庇护的机会。此间，联合国难民署表示，有关部门正在收集获救难民被送抵非安全区域的信息。利比亚非联合国所承认的安全庇护的，将难民送至危险区域，有违国际法准则和难民庇护原则。意大利自由与平等党议员尼古拉·弗拉托亚尼对意大利商船行为批评说，现在还不清楚意大利商船的行动是否得到了意大利海岸警卫队的指示。如果意大利海岸警卫队参与指挥了此次行动，那么就应该与意大利商船一起接受国际法庭的审判。意大利副总理兼内政部部长萨尔维尼公开表示，意大利海岸警卫队从未参与和指挥意大利商船的行动。面对连日来欧洲复杂的难民形势，欧洲议会发言人再次重申并呼吁欧盟成员国任何船只均不得将难民直接送往利比亚，这是欧盟对待难民的原则，也是国际法所规定的准则。据悉，根据1951年难民地位公约即日内瓦公约第33条规定，该公约缔约国不得以任何方式将难民驱逐送至祖籍国或送达因种族、宗教等原因存在一定危险的非安全地区，导致难民的生命和自由无法获得保障。